随住台风苏拉进一步远离香港和减弱，天文台在下午4:20改发三号强风信号。三号强风信号将会维持一段时间，当苏拉对本港的威胁进一步减低的时候，天文台会改发一号戒备信号，或者取消所有热带气旋警告信号。随住改挂三号风球，港铁列车和轻铁班次逐步加密至星期六非繁忙时间的正常水平，以应付增加的乘客量。而港铁巴士亦都会逐步恢复服务，九巴和龙运巴士亦都陆续恢复服务。